你要光看这个图像，您知道这是什么动物吗？没见过是吧？没见过很正常，我也没见过，谁见过呀？这图像你拿给小朋友看，小朋友不知道什么动物。您找100个人，你说什么动物都不知道，1万个人也不知道，因为它这尺度啊，它是一个动物放大1000倍之后的照片。我告诉你，这动物是什么呀？就是小蚂蚁。儿哥说，小蚂蚁爬呀爬，碰上一个大豆芽，豆芽在蚂蚁眼睛里面都是个大豆芽，蚂蚁很小呀。但是蚂蚁，你想过没有？一个微观的东西非常小，你把它放大到1000倍，就变成这么一个可怕的样子。你仔细看啊，这蚂蚁，你平时肉眼看到那个尺度，真是啊，这个世界，你想过没有？难怪人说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菩提呀。微观世界藏着无限的奥秘，你真把它放大了，借助科技的力量，如此平凡的小蚂蚁放大1000倍，居然是这么可怕的一个庞然大物。换个角度，你把现在一个大东西给它缩小1000倍，你看会什么样？那就是另外一个世界。这个蚂蚁你仔细看，你最先看到的是不是它那眼睛？眼睛大吧，巨大的复眼，占了它头部大半个空间的巨大的复眼，像黑宝石吧，晶莹剔透，这光，你看见它的光没有？闪耀着奇异的光芒。再仔细观察，你会发现，哟，这不是个完整的眼睛啊，而是由无数的小眼面排列而成的，每个小眼面都能独立成像，然后拼凑出蚂蚁眼中的世界。在复眼的顶端，2根纤细的触角如同灵敏的雷达，还不停地抖啊，颤动颤动。所以我看人家科普作家说，如果说眼睛是蚂蚁感知光线的器官，那么触角就是它感知气味、感知体温和震动的利器。蚂蚁的触角上遍布着各种各样的感知器官，能够捕捉到周围环境当中极其细微的变化。所以正因为它有这种敏感的器官呀，所以它在黑暗当中觅食，在黑暗当中呢不迷路，甚至在黑暗当中搞对象，甚至在黑暗当中与同伴交流。这个照片你再往下看，你会发现蚂蚁的身体不是光滑的，而是覆盖着一层黑色的鳞片。这黑色的鳞片像是古代武士的盔甲，坚硬富有光泽。这些鳞片干嘛用的？它能保护蚂蚁免受外界的伤害，还能防止体内的水分蒸发，是蚂蚁适应环境的重要的装备。我们说不舒服，有点像蚂蚁在身上爬，是吧？蚂蚁爬让你难受的不仅是爪子，更重要的是它的嘴，蚂蚁的嘴。你注意到了，我们不叫蚂蚁的嘴，叫蚂蚁的口气。蚂蚁的口气，哇，太独特了，它跟我们想象的不一样啊。你看蚂蚁这嘴，由上下颚、唇须很多部分组成，结构那个复杂，那个精巧，如同精密的仪器。其中最引人注目的莫过于巨大的颚。你看蚂蚁这颚如同2把金黄色的弯刀，锋利无比。这对颚是蚂蚁的捕食利器，它能够很轻易地撕开猎物的防御，把食物送到嘴里，而且在颚的周围还长满了金黄色的胡子。闹了半天，蚂蚁长胡子还是黄的，哇，长了些骚了吧唧的黄胡子。跟各位说，这些胡须可不是装饰品，而是灵敏的触觉器官，它能够帮助蚂蚁感知食物的味道和质地。我大人和孩子比，我们觉得世界的一切我们都了然于心，其实你知道的世界很有限的啊。蚂蚁放大1000倍变成这么一个巨型的怪兽，您知道吗？如果你置身微观世界，好家伙，你变成蚂蚁那么小，可不可以拍一个动画片《蚂蚁的世界》，然后把一个人缩小缩小，然后到蚂蚁世界当中去？哇，人那么小，跟蚂蚁这么大的东西在一起，那个世界，蚂蚁体型庞大，而且面目狰狞，比恐龙吓人呐、啊！你见到蚂蚁吓得浑身发抖。你想想，曾经在我们眼睛当中的渺小的、无助的，甚至是无所谓的蚂蚁，微观世界当中却展现如此强大的力量，如此独特的魅力。我是无意当中看到一张照片，然后我就找了一些关于蚂蚁的科普的文章，才发现，天哪，我们平时连关注都不关注的东西，原来有这么奇妙。自然界当中还有许多生物，放大镜下边都会展现出咱们肉眼截然不同的面貌。鸟儿、蝴蝶，你看看蝴蝶的小翅膀，在显微镜下，你发现蝴蝶的翅膀出现复杂的精密的鳞片的结构，这些鳞片赋予了蝴蝶翅膀绚丽的色彩，帮助它在飞行中调节气流。咱不说动物，咱就随便说，你比方沙子，很小很小的沙粒儿，哇，放大镜下边这沙粒儿你看见没有，居然是一颗颗晶莹剔透的矿物晶体。你看见放大了之后的沙粒，你觉得不觉得自然界鬼斧神工，造物之美？很多人自媒体都有人设设计，说要说什么说什么，我啥都没有，我就想哪说哪儿。
我什么感兴趣，我看见什么说什么，没有人说。你就这么一个半大老头，对什么感兴趣？我以前从来没对蚂蚁感兴趣，但是我看一个照片我就感兴趣了，所以我就把蚂蚁放大1000倍之后，巨型怪兽，我看到的那种感受，我跟您讲一讲，您会有些什么高论？您难道没有和我一样的这种震惊吗？没有和我一样的这种好奇心吗？蚂蚁这个东西很小啊，但是它很恐怖啊。蚂蚁能够举起比自己重100倍、重几十倍的东西。大家想想，按照仿生学，如果我们人体能够学习蚂蚁的某些能力，我们做蚂蚁型机器人，然后能够举起比自己的身体大100倍、重100倍的东西，那该多么有趣！话说回来，我们只是把蚂蚁放大1000倍，看到蚂蚁这么大。如果现实生活当中真的蚂蚁这么大，那麻烦了，一场生物灾难呀！会不会有人想到蚂蚁肉好吃不好吃？感谢各位收看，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同城区居民司马南，再见。